Through her boundless compassion for humanity, Supreme Master Ching Hai tirelessly traveled to many corners of the world to share the message of love and eternal liberation through God's gift to humankind, the Kuan Yin method of meditation. After 30 years of sharing her knowledge on how to live a balanced life while pursuing a spiritual path, she continues to dedicate her time and effort to uplift and enhance the life of all beings. Motivated by her unconditional love and overflowing compassion for our planet and its co-inhabitants, humans and animals alike, Supreme Master Ching Hai selflessly accepts invitations to share her insights and wisdom on the topic of global warming and climate change. Despite her busy schedule, Supreme Master Ching Hai also sets aside time to hold retreats and international gatherings with our association members to inspire and motivate, address any concerns for daily life, and answer questions on spiritual practice. We present to you Supreme Master Ching Hai's discussion entitled Doing Good Will Have Good Results on January 15th, 2009 and September the 8th, 2008. Supreme Master Ching Hai's lectures are not a complete meditation instruction. Please do not try alone. For free of charge guidance, please visit www.godsdirectcontact.org or contact any of our centers near you. It's from my kitchen. 从我厨房来的，一人一个而已，不管哪一个。 谢谢师傅。 One and then come. That's good. From my kitchen. This is too big, but never mind. You take the small one, and if don't have, then take the big one, and four or five share later, okay? 等一下见。 懂啊，谢谢。大家好哈 ，OK， 我走一下过去。哎呀，来，过来一点点，不然坐不去。 欢迎他，第一次。哎，你好，你好。OK， Việt Nam， 耶，大哥。哦，Việt Nam 哈，你有耶啦哈。刚刚来。啊，Khmer。哦，Khmer，都Khmer过来哈。啊，不来，过来，过来，过来。Khmer。啊。Who's Khmer？Cambodian。 Two。 Dạ, con nữa. Có con, ba người Khmer. Dạ, ba người. Ba, Khmer, Khmer. Không phải, con Việt Nam. Khmer đâu? Tiếp tiên à. Khmer đâu, giơ tay. Khmer. Đâu có ai dịch đâu, Khmer đâu có dịch đâu hả? Dạ. Ồ, tội nghiệp. Có không? Bà đây không dịch. Có dịch không? Dạ, bà đây con dịch. Ai dịch? Mở cửa ra coi coi. Mở cửa qua đây mấy người thông dịch ra đây. Ê! The translator, come out. Before I forget you, come out here. Come here. Come, all of you, come out first. Translate later. They did? That's everybody done, yeah? Good, okay. Thank you for translating.
Three Cambodia, yeah? Yeah. From Cambodia? You speak English, French? French? No. English, Vietnam. Vietnamese? Yeah. Ah, okay. Khmer. Ba người từ Cambodia qua đây hả? Yeah. Gốc Miền. Gốc Miền. Có biết nói tiếng Việt hả? Dạ, chú biết. Chúc chúc hả? Hay là... Biết nói hết, ok. biết nói. nói tiếng Việt trong tiếng Huế. Ok, nói Việt vậy cần gọi giỏi hơn mình đâu biết nói tiếng Khmer đâu, phải không? nói chút chút còn đỡ hơn mình đâu biết nói tiếng nào, có ai biết nói tiếng Khmer không? À, tiếng Khmer nói chào bà, nói sao? Sốc sơ bài tư vậy. Sốc sơ bài tư vậy. Rồi chào ông. Sốc sơ bài tư ta. Sốc sơ bài tư ta. Understand, yeah? hiểu. Còn chào con, sao? Sọc sơ bài. Sọc sơ bài đi con. Sọc sơ bài đi con. Oh, dễ quá rồi. Giống Việt Nam. Giống Việt Nam. I hope you can understand Vietnamese. Huh? I hope you understand something. Okay. Come here. Okay. yeah. Take a couple. Yeah. Cái tiếng Khmer welcome nói như sao? Welcome home. Hoan nghênh tới nhà tôi. Ở đây nhóm gặp trẻ rảnh khăn là trù. Nhóm nó kia kia á. Còn nhóm mình trẻ rảnh bằng tay chơi ở đây nhóm tê. Không hiểu gì hết. dịch coi, có người nào dịch không? Ừ. Con ở trong kia dịch hả? Dạ. Yeah. Con... Dịch dù anh đây à. Ờ, có không dịch. Ok. Khmer hả? Wow. How you say I love you in Khmer? I love you. Nhung sa lai bong. Nhung sa lai bong. Nhung sa lai con. Nhung sa lai. Nhung sa lai. Nhung sa lai bong. Bong. Nhung sa lai on. Nhung sa lai on. Wow, very good, very good. okay, nhung sa lai on, nhung sa lai bong. Iran, I know. So, salam alaikum. Yeah. Assalamu alaikum. Mm-hmm. Allah bless you. Allah bless your country, your people. Thanks for coming. okay. How many Iran? One. Iran. Two. From Iran. Farsi. Two. No. This one. Where? This one. From Iran. Iran. Oh, inside translation. Did she come out? Before, yes. Okay. Give some candy, no? Candy before translation, no? Yeah, candy, translator. Yeah, that's very good, very good. Come. Yeah, translator. Yeah. Okay. Later. You check, okay? Later. love. okay. Yes, for translator, for you. Ah, thank you for coming. How to say thank you in Iran? Shukra, no? Motashakira. Motashakira. Ah, motashakira. We say also merci. Merci? French. Oh, easy. Merci is wonderful. merci I learned when I was a little kid. Let me think. Okay, then how many Chinese? Oh, gosh. okay, ask the Iran another if I can speak Chinese or not. If they okay? Okay. If not, I just speak Farsi. You know. okay. Voila, 你们赢了。人数这么多，去哪里都用人压了。用人数压别人。OK。OK， 这个故事就叫做就好因会得好果。OK，Yes、okay?。哦哈，因为看你们那个从大陆来嘛，懂吗？啊，比较遥远哈，而且有时候申请不方便，听说了啊。那个越南人有说走一公里，哈。就可以学一大堆，
何况你们走那么几千公里，不一定学习很多。哎，书哇，好漂亮，那戒指好漂亮，叻，每一年叻叻。OK， 这个故事就说那个作福得福啦，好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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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求一见了啊！有一位，那一位那个人呐、啊，一位男人，他叫的范母啊，范母，他也有一位很漂亮的太太，不过有一天他太太生病了，生病在躺在那边，不能起来了。好像病得比较严重，他常常进来问候他太太，因为他很爱他的太太，非常爱太太，他太太也很疼爱他的先生。有没有人不疼爱太太？举手给我看看。有没有人不疼爱先生？你举手给我看看。没有哈。 Good Good boy, good girl。 好好的，他这个人哈、对太太非常温柔的。他这个太太刚好就运气不好，得到那个肺部的病，那个肺痨是不是治不了那个哈？以前哈、那个肺痨不好治疗的，好久以前嘛，那个时候就有比较中国的那种食物的药疗，还没有发明到那个可以治那个肺痨的啊 ，TB 啊 ，tuberculosis。那就得肺痨了，很可惜啊，病的躺在床上不能动，很难治疗啊，很难治疗。不过他先生很疼爱他，所以天天哈、除了工作的时间以外，还进到他的病房，一直安慰他，一直讲话都很温柔啊，安慰他，鼓励他。这个先生真的很会爱人哈，很会爱太太，因为那个肺痨会传染呢，是不是？也会哦，不过他很爱他太太，他不管了，天天进来那个病房跟他讲话，不过他太太也知道哈，他这个病啊比较难医了，所以而且他天天有进来那个安慰他这样子，他心里非常感动。不过他就也怕他的先生劳累，所以他太太跟他先生说，明相公。不要为了那个小气啊，浪费太多元气了，不要为了小气操劳。他们两个都非常客气又很温柔。有一位那个名医了，神医了，所谓的名医了，很出名的医生啊，所以他把脉他的太太以后，那就跟那个范母就说，这个太太的那个病哈、如果我们抓到100只那个麻雀，他说如果抓到100只麻雀哈，然后，用这个哈跟那个他的药方混加一起，吃了到，21天，就他的病会好的。然后继续用他的那个脑啊，继续吃他的脑，他们的脑的，哇，太恐怖了，然后。会有希望，那个病会有希望的。他说这个药方啊，就是一个家传的秘密的哈，不是每个人都知道了，而且不可能错的，因为是家传的秘药哈，就是一定是对的了。他这样讲，不过一定要100只，一只不小的才可以。然后这个名医啊叫陈水，他就跟那个范某一次念一次念，这样好几次说一定要100只那个麻雀才能够治他的太太的病。然后那个范某哈、他就当然呢依照那个名医去做哈、找人去抓好几只那个麻雀哈、放在笼子里面，都带回来他的家。那些麻雀被放在一起在笼子里面，哭闹得很
很那个很悲伤的，对，很感人啊。然后那个范母的太太哈，知道这些事情了以后，他就请他的先生到他的病房里面跟他说，很温柔跟他说，为了我一个小的生命呢，而且杀到100生命的话，我宁可啊那个死啊，不能做这种残忍的事情。大概他有四处啊，哈，有拜佛哈，嗯，大概也许有阴性，不过太直了一点哈，阴性早一点就命就不用了了啊。有一些人阴性或病还没有很严重，就可以马上好了嘛。不过那个病太严重，有时候好不起来，不那么快好起来，有时候也会好，不过不那么快啊，因为那个生灵在我们身上嘛，啊，哭闹啊，我们吃他们那个元气，然后让我们身体也衰弱。不过阴性快一点，也许有时候会好很快，就是有时候太直了嘛，阴性太直了，要慢慢来会好。啊，他就不忍心杀100只麻雀，为了他一个人的生命，嗯。他说他永久不可能做这些事情的，所以他请他的先生哈，他说如果啊爱我的话哈，请放他们全部自由，然后我才能够安心。范母哈，从以前到现在啊，都是很听他的太太的啊，很那个顺从他的太太的意思，大概太太很贤良嘛，所以范母呢先生也晓得啊，所以他要什么他都要顺着他，所以全部放生了。嗯，哇，能不能想象如果是我们呢，啊我们被关这样子，然后突然被放起来，高不高兴啊？高，当然很高兴啊！我们做什么都要考虑到别人，就知道怎么做的，这么很简单而已，啊！你换一下那个位置就知道了，不是想到自己我要这个我要那个，我要那个 OK， 不过有没有伤到别人嘛？懂不懂？那个对方会不会受伤害？就想到这样子，这么简单，就每次都做对了，不可能做错的。啊，换一下位置就知道了啊！假如是我要不要被这样弄，懂不懂？假如我是他，我喜欢什么，懂不懂啊？又考虑对方，就马上知道对错了，也不用跟师傅学什么，也不用打坐那么久才知道啊！打坐那么久不考虑别人没有用啊，真的是这样啊，都要考虑别人 ，OK。考虑别人第一，不伤到别人我们再做，嗯，利益自己是没错了，不过利益自己的时候又伤到别人是不可能的，何况是修行的人，是吗？嗯，如果修行的人还不能做那么小事情，真的太惭愧了，是不是？太惭愧了，不能算自己修行的人，随时都要考虑别人的，很简单嘛，是不是？这个难不难啊？不难，不难，不难哈，难，怎么会难呢？啊？心里想那个，有时好像犯规了，那样的就难。嗯？做好事很难吗？不难啊，就考虑别人就好了。OK， 考虑别人就不难，就马上知道对了，有很多办法可以做，不是有一个办法而已嘛？听懂不懂？嗯 ，OK， 啊，他的太太继续生病啊，嗯，不过几天以后就好了，呵呵，没有用什么药也好，呵呵，看啊，跟你讲过了啊，考虑到别人，就是鸟而已，那么小的生命而已。不过100只呢，每一只都有一个灵魂，听懂不懂？100只就100个灵魂，了解吗？不是说它小的就灵魂小，不是啊，
灵魂有 size 吗？有吗？有高有低，有矮有胖，有瘦吗？没有啊，所以我们放一百字就是一百就对了啊，跟我们灵魂一模一样，灵魂是没界限的。嗯，有时候他们生在那个山鸟里面，有时候生在小动物，有时候连昆虫也是有灵魂，草木都有。OK， 所以我们吃饭连吃蔬菜以前也要祷告，听懂吗？要感激那个上帝给我们那些食物，还有感激那些众生牺牲给我们温饱，懂了 ？OK。呀、yeah? 嗯，除了果类，还有那个坚果类，别的都是比较多少都有业障的啊。拿他们叶子的时候，他们会紧张；砍他们那个菜的时候，他们会紧张；砍树会紧张。嗯，如果该砍的也可以砍一只两只，然后就跟他们说我要砍，因为这样那样，他请你谅解，这样他就 OK 了。啊、不要匆匆跑过来就砍一砍，这样人家会那颗心脏病啊，你懂吗？啊，所有众生都有那个灵魂的 ，OK， 都有贪生畏死，都有了解的，不是说树长这样就没了解，了解，有了解，可以跟树讲话的，真的是这样，我有经验嘛。Vegetarianism in Religion. The Baha'i Faith. Regarding the eating of animal flesh and abstinence therefrom, know thou of a certainty that, in the beginning of creation, God determined the food of every living being, and to eat contrary to that determination is not approved. Selections from the Baha'i Writings of Some Aspects of Health and Healing. Buddhism. All meats eaten by living beings are of their own relatives.Lankavatara Sutra. Also, after the birth of the baby, care must be exercised not to kill any animal in order to feed the mother with meaty delicacies, and not to assemble many relatives to drink liquor or to eat meat, because at the difficult time of birth, there are innumerable evil demons, monsters, and goblins who want to consume the smelly blood. By ignorantly and adversely resorting to the killing of animals for consumption,They bring down curses upon themselves, which are detrimental to both the mother and the baby. Kasithigarbha Sutra. Be careful during the days immediately after someone's death, not killing or destroying, or creating evil karma by worshipping or offering sacrifice to demons and deities, because such killing and slaughtering committed, or such worship performed, or such sacrifice offered, would not have even an iota of force to benefit the dead.But would entwine even more sinful karma into previous karma, making it even deeper and more serious. Thus, delay his rebirth to a good state. Karma means retribution. Kasithigarbha Sutra. Gaudai. The most important thing is to stop killing, because animals also have souls and understand like humans. If we kill and eat them, then we owe them a blood debt. Teachings of the Saints. Christianity.Meats for the belly, and the belly for meats, but God shall destroy both it and them. Holy Bible. And while the flesh was yet between their teeth, ere it was chewed, the wrath of the Lord was kindled against the people, and the Lord smote the people with a very great plague. Holy Bible. Confucianism. All men have a mind which cannot bear to see the sufferings of others. The superior man, having seen the animals alive, cannot bear to see them die.Having heard their dying cries, he cannot bear to eat their flesh. Mencius. Essenes. I am come to end the sacrifices and feasts of blood, and if ye cease not offering and eating of flesh and blood, the wrath of God shall not cease from you. Gospel of the Holy Twelve. Hinduism. Since you cannot bring killed animals back to life, you are responsible for killing them. Therefore, you are going to hell.There is no way for your deliverance. Adilila. He who desires to augment his own flesh by eating the flesh of other creatures lives in misery in whatever species he may take his birth. Mahabharata anew.
Islam. Allah will not give mercy to anyone except those who give mercy to other creatures. Hadith. Do not allow your stomachs to become graveyards of animals. Hadith. Jainism. A true monk should not accept such food and drink as has been specially prepared for him involving the slaughter of living beings. Sutrakatanga. Judaism. And whatsoever man there be of the house of Israel, or of the strangers that sojourn among you, that eateth any manner of blood, I will even set my face against that soul that eateth blood, and will cut him off from among his people. Holy Bible. Blood meaning flesh. Sikhism. Those mortals who consume marijuana, flesh, and wine, no matter what pilgrimages, fasts, and rituals they follow, they will all go to hell. Guru Granth Sahib. Taoism. Do not go into the mountain to catch birds and nets, nor to the water to poison fishes and minnows. Do not butcher the ox that plows your field. Tract of the Quiet Way. Tibetan Buddhism. The offering to the deities of meat obtained by killing animate beings is like offering a mother the flesh of her own child, and this is a grievous failure, the supreme path of discipleship. Zoroastrianism. Those plants I, Ahura Mazda, or God, rain down upon the earth to bring food to the faithful and fodder to the beneficent cow. Avesta. Everybody knows that vegetarian diet is good for health and to save the planet. They will be awakening their own great, compassionate, loving self-nature, and then their level of consciousness will rise up automatically, and they will understand more than they ever did, and they'll be closer to heaven than what they are right now.很多人就也替他的先生太太高兴，就先生就开一个很大的宴会了，请大家来，那个祝寿祝贺嘛，大家来就哇，觉得很高兴，很高兴，觉得真的是天地有保护他了，一定是他有做好事才能这样，因为那种病平常都好不起来的，以前那个好不起来，而且又不杀那些鸟。不晓得杀谁，然后怎么能好嘛？后来他又不是身体好了，又壮了又漂亮，更漂亮，又跟那个身体健康，又生出来一个男孩子，传宗接代啊，不可思议，每个人都看他。小孩哇，身体都很壮，脸都红，身体都红润的，然后他的那个脸什么都看起来很亮就对了，又很可爱，谁都看都喜欢，谁看都喜欢，不过有一个比较奇怪的现象，就是在一个手背上面呢，有很多那种小小的那个黑的美痣哈。OK， 好几个，100个美痣，每个美痣看起来很像一个麻雀，看了知道了那个表示是什么呢？麻雀干什么呢？报恩，报好的国，报恩OK， 所以大概那个鸟它要。提醒他们都说 OK， 因为你们救我我就送给你一个小孩子也许这些鸟都合起来变成那个小孩子来为了报答他们的那个救人的恩救命的恩典，太好了就几只鸟而已耶，这么好，自己命也好，所以我们不能每次都靠那些外表的医药我是外表的什么东西的，应该靠道德，讲过好几次了讲太久了，太多了，听多不过没做多没用好了，不过我们修行人不是说世俗，不是说不杀生，不是说放生就好了小事情大事情要考虑到别人，
因为我们修行有智慧嘛，啊，要保护别人，听懂吗？嗯。Some of the benefits of a vegetarian diet: lowers blood pressure, lowers cholesterol levels, reduces type 2 diabetes, prevents stroke conditions, reverses atherosclerosis, reduces heart disease risk 50%, reduces heart surgery risk 80%, prevents many forms of cancer, stronger immune system, increases life expectancy up to 15 years, higher IQ,saves 70% of a total cost of $40 trillion for reducing global warming, uses 4.5 times less land to grow food, conserves up to 70% clean water, saves 80% of the cleared Amazonian rainforest from animal grazing, a solution for world hunger, free up 3.4 billion hectares of land, free up 760 million tons of grain every year, half the world's grain supply,consumes one-third fossil fuels of those used for meat production, reduces pollution from untreated animal waste, maintains cleaner air, saves 4.5 tons of emissions per U.S. household per year, stop 80% of global warming, plus more. Save your life. Be veg. Go green.For more urgent information, please visit www.suprememastertv.com/save-our-planet.即使我们不伤人家，不过我们给人家生气也不好。不是说去伤人、去打人才是不好呢。啊，要越来越细心到这样子啊！我们知道做什么事对别人不舒服，我们绝对不做就对了。很简单嘛，有两个方法而已。一个方法做就给人家高兴，另外一个就给人家生气。有时候人家不讲起来，吞下去，因为不好意思讲啊。我是讲久了，你不听，他也不想再讲下去了。不过我们不能惹人家生气，我们知道了不能顾犯，明知不能顾犯，因为我们给人家伤心、给人家生气，也是一种暴力的。我告诉你，不是说去打人才是暴力，不是说去杀人才是暴力，不是说去偷财，给人家生气也是偷人家元气啊，偷人家那个快乐的时刻。给人家烦恼，人家生出来一百年而已，啊，好时刻不多，啊，那个美好的时间很小，你还要冲进去，还多偷几个时刻，给人家多烦恼，世界烦恼多，高兴小了，是不是？又不能给人家高兴，又这边故意给人家烦，是不对的，了解吗？嗯，所以暴力就是这样。直接要指得清楚，不是明知故犯去外面找人家麻烦，我是挑战啊，我是故意给人家弄，知道人家不会怎么样，然后故意这样子做下去，看看你怎么样，看能做到哪里，这样子，那这样子是不对。 OK， 还是有一种送恶的心，有的时候我们认为哦，我不小心的，没有这个事，没有这个不小心的事，所有我们做的东西，如果我们不小心，就也是有那种意志力里面做的，听懂不懂 ？Subconsciously，、啊、在里面不好的才这样小心做不好的事情。当然，不小心总比故意好啊。不过我们要修行的，要多考虑，要多努力，到我们不可能不小心伤害人就对了，这样才是说有修行。这样才是说好心，了解吗？嗯，所以不是吃素，为了打坐就够了，不够，持戒要紧。嗯，佛《金刚经》有好几个嘛，啊，不是，啊，持戒，忍耐，精进，禅定，智慧，啊，有几个啊？懂了哈。有六个哈、啊、，OK， 你们能吃哪几个？举手给我看，通通六个，举手给我看。没有，好几十年了还这个样子。好，
算你们坦白，还好没有说谎啊、哦，至少不犯罪，不故意啊啊、哦、，OK， 那这样也算进步。那我们越来越好嘛 ，OK 啊，越来越要细心，越来越要有慈悲心，慈悲心大小都是慈悲心的啊，就像放生100只那个麻雀一样，哎，不能说它太小算什么。我以前住在一个寺庙啊，他们不杀那个蟑螂 ，OK， 不过他们买那种粘的那个盘子放的。蟑螂就跑到那边，每一个都这样哦，哇哇就跑，粘在那边，不是粘这边没办法动了，哇，刀就变成白了，我看人就不管了，就我说你们这怎么这样子做？他就说我们没杀他们呢，我说这个比杀还要糟糕啊，我说我们持戒就要持清楚，不是说一点点，听懂吗？这个是犯戒一点点而已。一点点怎么行嘛啊！然后他们就后来觉得师父讲的对，就把那盘子拿走了。哇！我问他们，你能不能想象，如果是你的啊，是你的，然后人家放一个很大的盘，这个是小蟑螂，当然是小盘嘛。那你这个大，然后人家放很大的一个盘，然后你在那边被粘在那边整天讲。到死不生不死那个，你像喜欢不喜欢啊？一想就知道了嘛，啊！一想到那个蟑螂那个位置哈，换一下我们就知道怎么做，也不用跟师傅学，不用学孔老那么多，啊！孔子说什么？什么不至于人呢？再说一遍，己所不欲，勿施于人。是啊，念那么清楚，念那么清楚，嗯，有时候你们做事都不细心，懂不懂？认为自己我工作了，不管谁啊？不是这样，不是这样，善也是送恶，了解吗？吵闹到别人，不考虑到别人，不想到别人那种感觉，就是有恶心就对了。有时候。比方说那个蟑螂，它死一死就很快，总比那个在那边那个死的慢慢死，那个不死不活，那个被粘在那边这样子，不是很残忍吗？啊，也是一种惩罚人家啊，惩罚了慢慢死那种，哇，很痛苦，是不是？万一是我们呢？你能不能想象是我呢？是你的哈、啊，一样嘛，是不是？哇，残忍残忍。所以人啊，修行有好几种程度啊。所以你们修行跟师父要真的很考虑细心啊，一滴一点就不能犯那种暴力 ，OK？ 不能给人家生气，不能故意的。那难免的情况是没办法说了，就是不能这样知道又还在那边做，了解哈？这样不能说哦，我有修行会惭愧会丢脸啊。哦，当我徒弟这样，我会丢脸，我真的会惭愧。我觉得我自己教训不好，教你们教不好，我认为是自己的错。不过你们也不能这样子赖下去嘛，是不是？嗯，做什么要考虑啊 ？OK。比方说你在家里修理房子哈，当然晚上才有空嘛哈，晚上白天是一样。门又关起来，不给隔壁被吵啊，是不是？如果你住在一个人的隔壁，然后他天天这样吵吵打打，然后讲话的很大声这样，你喜欢吗？啊？哦，有时候你工作整天回来想休息一下，一开门又不能开，一开就吵吵闹闹这个样子，你精神也崩坏啊，不舒服啊，就想有那个看到隔壁的脸上也不能讲话什么嘛，是不是？认为 OK 一天没关系，明天都会好，然后后天会好，后后天会好，结果一直这样继续下去，即使几天人家也受不了，了解吗？嗯，比方说而已，小事情而已哈。嗯，然后有时候那个车子、啊、开在门口哈、啊，人家的门口一直开呢，不关呢，那个赌气一直喷出来在人家那个窗户那边呢、啊，然后吵啊，人家也受不了，那个也不对。你们来这边晚上太晚了，
车子蹦来蹦去，那个门啊蹦得很大声，也不对，应该关得很静静的，然后就去外面远一点比较没有人家的地方才停下来再关。其实关一点点静静它也关得好，不应该这样子蹦一下，了解吗？OK， 懂了 ，Thank you。让人家生气也是一种暴力，了解哈？了解，了解。挑战吗？给人家心痛啊，给人家头痛，那不是跟人家打一样吗？不是打人一样吗？啊，打人人家还有机会可以再打你，要孝气一点。如果你打他，他打你，他孝气一点。结果你那个给他头痛，给人家生气这个样子，人家又不好意思讲话的话，就更烦闷更痛苦，了解吗？了解。那个好像摇人家的心，挖人家的脑袋一样。夫妻也是一样，知道哪一个那个对的，然后太太讲了对就要做的，不可能说哎呀我男孩子不听你，不是这样子，谁讲都对的，谁讲对都听，先生讲对以后不要再犯，太太讲对以后也顺着这样不要再犯啊，跟这个故事里面才对啊。太太说不要了，不要杀生，为了我宁可死不要杀生，这样为了我而杀他们，先生就听了，有没有那种先生才是创先生，先生就是生出来，先生出来嘛，先生出来他要先知道一些啊。哦 OK， 既然不知道我告诉你，你要听嘛，是不是啊？才是算先生啊。不过多数先生没比太太好哈，所以他叫我们太太嘛啊，是吗？太太了，不是一个胎儿，太太了。既然叫太太是要听我们嘛哈，家里有没有听？有啊，有时候哈。然后你把这个故事讲给他听。我不是说什么都要听啊，不是说先生就要听，我是太太就要听，对的事情要听啊，不管我们那个我侄啊多打骂我们，我们也要听。有时候知道是对的，不过那脸拉不下来，是吗？那我不想听，不要不要，脸还是要拉下来的啊，拉一下等一下再拉回去没关系。谁做人都会弄错啊，弄错，不过不要常常弄错一样的事情，人家已经讲过不要再弄，我们有头脑啊啊，有记忆力，是不是？人家讲一次够了啊，人家不用讲已经要知道了，何必要等讲，讲了然后还要再犯，那就是不算人了。不要说修行人了，我这种没有这种徒弟 OK 啊。所以要当师父徒弟的话，先当自己的老师 OK。 要教育自己，教训自己，要知道哪一个好的做，哪一个坏，不管怎么不能做，好的事情不管怎么样都要做 OK。 我们世界短暂，生活没有多少，而且这个时候又更紧急啊，要多做好事，要多修炼自己，不然等一下就后悔来不及了 OK 哈。 Thank you。 我们每天想办法做几件好事给人家啊，不是说就去布施才是算好事。在家里看，我昨天得错怪先生，我是得罪他，忘记跟他道歉啊，今天要道歉了。如果忘记，今天要弄 OK。 我昨天多怪小孩子，也许他很伤心，今天跟他弥补一下。比方说我跟隔壁吵一吵，今天要多过去给他一块饼干糖果，呵呵，聊一聊啊，我请他过来喝茶等等。比方说这样子啊，不是说弄错就 OK， 对不起啦啊，我弄错啦，对不起好不好？不是这样子 OK。 我是有时候也静静悄悄的啊，人家做好我们也没谢谢他啊，我们做坏也没跟人家道歉，这样不是算人，不是说修行人，普通人也不能这样子啊。做人是要
仁义礼智信，知道了哈。OK， 中国人很多术啊，很多经典，很多教育要实行。OK， 要做了，不是念念就够了。然后我就去外面叫那个国外的人，说我们中国人哈，我告诉你，孔子说哈，老子说，马祖说，啊，不要谁说的，我们先弄，然后做好以后才能够教人，知道了哈。OK， 那告诉你们一个好消息哈，我把我厨房跟那个客厅下面全部弄空了。等一下你们一半可以过去那边打坐，嗯，这样就不用跑来跑去。这里也是我家嘛，那边也是我家，因为目前他们坐在那边太吵闹了，在你们房子旁边啊，有时候吵闹灰尘啊什么的，而且靠近师傅比较舒服嘛，是吧？坐我家那边啊。不过现在因为我们那个整理房子嘛，啊，以后就会有很空啊，空多了。OK， 那台湾人都跑那边住，那边地方比较小。OK， 然后那个零零碎碎的就住这里。OK， yeah， 台湾人嘛，啊，功劳很多啊。OK， 那大陆当然是我很疼了，不过人太多，也坐那边也坐不下。OK， 好了，等一下他们会安排谁坐哪里 ，OK， 啊，这隔壁这边那个一座隔一个墙壁而已，啊，一样 ，OK， 一样。我走这边，走那边，走那边，走那边啊，两个门这样动嘛，有没有？有没有看到左面那个门？那个就是啊，你一出来这边看到，马上就有一个门在那边，那个就是地方一样嘛 ，OK， 嗯，好。不过师傅啊，开始的时候也一起来，这样子比较方便了，大家可以一起听，一起看。听懂了，耶 ，OK。好，那我自己搬走了，你们才能搬过去那边坐 ，OK。我在隔壁而已哈，你们谁在这边就留这边打坐。哪里来？台湾？大陆。OK。上面呢？台湾。Vietnam 啊 ？Vietnamese？ Yeah。好了，你们要什么？后面的 Chinese 可以过来跟他们挤一挤嘛，等一下再回去做。OK。你们有没有知道那个何仙姑啊？知道的故事啊？啊？没有啊？八仙的故事，不过不知道何仙姑故事。OK， 我告诉你们吧，她就是中国的女孩子的保护神吧？哈，保护的仙女是不是？啊，是吗？灸它会有用是吗？有没有灸过？没有啊，你没有，当然人家是仙姑的嘛。和仙姑就是中国女孩子的所有的那个灵神了哈，灵感的神的意思说，如果我们女孩子啊灸它帮忙什么东西就会有效的啊，试看看吧啊。然后告诉师傅，哎，意思说，那个道家嘛，道家的女的信徒哈，如果灸她会有帮忙讲，因为她是集中八仙集中一个哈，啊，但是全部都男的，是她一个人女嘛哈，啊，大概她是他们的师傅了，啊，不然怎么会这样呢？啊。OK， 在广东啊，在那个中国的南部广东省有没有知道哈？哎，
有一个家庭啊，比较有钱的，叫何，啊，名字叫何。这个家庭哈，啊，有一位女孩子，啊，跟你们一样这么漂亮的。她啊，生出来的时候，啊，头发有六根黄金的，啊，我这边全部都是。OK， 为什么六根那个黄金头发？谁知道？啊，为什么？好玩哈，大概它染了一些哈。哎呀，我们有时候头发黑黑，它染几根嘛，有没有？嗯，比较可爱哈。OK， 好，他在十四岁的时候，你们这个故事都知道吗？哈，知道。啊？不知道。我本来认为这故事应该念给那些西方的人听哈，因为他们不懂啊。结果这你们都坐这边，这中国人算了，我就翻译回来了，翻译回来中文这样。OK， 他十四岁的时候，他做梦哈，做梦，也许打坐看到不一定哈，做观音哈来看到，他打坐看到，哦，是他做梦看到一位那个。神呐，啊，神仙那种啦，啊，跟他讲说，如果哈，啊，你去到那个什么云母河哈，啊，然后吃他的那个沙，啊，你的那个身体会变成很静的，不重的意思，很静，然后你会永久活下去。意思不死就对了，嗯，永久不死。OK， 他做梦的时候，好像真的一样啊，很感觉好像不是做梦一样啊，所以他就觉得也许这个梦是对的哈，啊，所以他就跟着那个梦啊，就跑到那个河那边去，要吃那个东西，啊，吃沙了。啊，你们不要去看看哈，啊，这边那个河是离这边很远的哈，啊，而这边都是那个什么石头，不是沙哈，啊。OK， 强迫结婚有没有？有没有被强迫在这里举手给我看一下？啊，被强迫？好，如果被强迫的话，都是你们啊问题啊。谁叫这个时代还这么笨呢？要被强迫啊？OK， 当然他爸爸不会高兴的哈，啊。他本来哈，爸爸啊，本来已经打算给他接下去了，嗯，嫁出去给一个很富有的男孩，啊，不过。这个何小姐哈，何姑娘哈，决定不要结婚的，所以她恳求她的妈妈哈，帮忙跟爸爸讲话一下啊。妈妈意思是拜托很久啊，终于爸爸就 OK 了，嗯，不用结婚了。然后她妈妈还跟她爸爸说。你记得不记得哈，我们女孩子生出来的时候，她有六根黄金的头发啊，她所以不是普通的女孩子，所以她要修行的话，我们应该尊重她的意思。OK， 不过那个何姑娘哈，继续跟她爸爸妈妈住在一起的。因为他要孝顺嘛，懂不懂？要帮助父母一下啊。不过常常他也跑到那个山上那边去，找那个那些山上的药啊，还有稀有的那些矿物那些啊，大概为了要治病那些了哈。后来他父母已经往生了，嗯，那个何姑娘啊，就现在自由了，他就
去引起来引修，嗯，他不吃那种五谷那些哈，不吃 completely 什么都不吃那种，嗯，他冬天的时候他在那个水呀、啊、上睡觉，嗯，好温暖啊不过他身体不会冷的，哎，奇怪，大概修那个丹田华的啊，跟喜马拉雅山那些瑜伽一样。夏天的时候，他不会被那个热气烦躁什么的，他不甩他了啊。冬天就睡在雪上，夏天也不觉得很热。很多那个有学问的那些啊君子人啊，跑到他那边跟他争辩那个道理啊，争辩那个经典的那种了解的方面哈，都被他打败的，讲不过他啊，他有辩才，他怎么都聊通了。当然，大概有修观音法门哈啊。所以那些有学问的文学家哈，非常敬佩他啊。那个现在就说何仙姑了，大概已经成仙了吧啊。既然一个人住那边，冬天不冷，夏天不热，不吃那些五谷哈，然后面财无碍酱，我们叫他仙姑好了啊，不要叫姑娘了哈。okay. 现在何仙姑啊，那个。名誉哈，已经到处都流传了，大家都知道他名字啊。然后那个唐朝的那个皇后哈，也终于也听到他的名字，好出名了。所以这个他哈，就命令他的什么部下哈，就去赶快去找那个女道长。啊，你先顾就找他回来，因为我们以前哈、啊、修行道家的人都说修长生不老嘛，有没有？啊，然后修成了以后就说已经炼丹炼好了，这个不是说，讲的物质方面嘛，就是没办法就这样讲啊。如果讲太坦白的话，怕人家又伤害你哈，所以大家都听认为 OK。那修道的那些人都是长生不老的，不一定有仙丹啊。所以这个皇后哈、啊，唐朝的那个皇后哈、啊，就贪心嘛啊，就叫他兵马的去抓回来，给他炼丹给他吃啊。他想了，如果他能够吃到那种长生不老的仙丹哈、啊，他一定永久当王嘛。OK， 然后控制天下。控制天下，他的目标是这样，不是说想修行嘛？了解哈，啊，想那些神通的 ，OK， 哪有长生不老那样嘛？哈、啊，即使长生不老也要修行啊，不可能这样抓人家回去吃一个蛋就 OK 了呢。笨到这样子还当王后。所以那些皇家的兵马哈，跑到何仙姑那边去了，就跟他讲皇后要酒的。他说皇后哈，有听到你那个神通哈能力哈，他就想带你回来看，带你回皇宫看看啊。然后何仙姑已经知道那个皇后要什么了，嗯，他也不是跟他们说，因为他也知道说没用哈，所以他只好跟他们走。不过他想啊，自己想，他说这个长生不老的艺术哈、啊，长生不老的修行方面哈、啊，不是给人家利用的，不是给凡夫的人滥用的。为了要专权哈，为了要控制人，为了要世界的那个皇帝那些哈，世界的权力不是这样子给他，
为了那些自私的哈，还有参名参欲的那种人，不可能给他们知道这些。所以还没有到那个皇宫以前哈，差一点点就到皇宫了。他看到那些兵马比较松懈一点嘛，没有注意啊，认为他不会走的嘛，因为他就不抵抗啊，因为他怕如果抵抗也不行了、他会杀他或是抓他了啊，你不走他会抓你又更烦了啊，所以他也跟着走，好像很聪明这样子。结果快到皇宫，他看他们没有看他，不谨慎他，因为看他很乖乖跟着走，何必要看嘛哈、所以大概他看他们不小心，他就溜了啊，和仙姑溜走了啊，很聪明，很聪明。那些皇家的兵马回去哈，空手的，他报告皇后，皇后当然很生气啊，大声骂他们，然后就说你们那些笨蛋哈，滑盖等等，不好东西，没用的啊。然后他就叫他们就去放那个叫什么传单啊，发传单，画那个何仙姑的那个照片呢、那个时候没叫上去，可惜哈，就可以跟 Supreme Master Television 拿一个照相机去照，嘎嘎就 OK 了。他们没想到哈，我们照相很多，他都没有，所以画他的那个样子出来，到处都发，到处都贴，到处都发，然后跟天下人讲说，谁抓到这个人哈，会降啊。几百两这样子，几千两黄金，哇，那个时候的亿万富翁了哈。OK， 有一次哈，皇后听到说，有一些人看到那个何仙姑飞来飞去在那个这个某某地方，快靠近那个城市的，在那边飞来飞去，所以他赶快叫他的那个部下赶快出去抓他，结果他一过去就不见了，当然不见了啊！人能飞哪里给他抓啊？不过一直说大概不是什么飞了哈、也许飞了，不过不是他的身体吧？也许也会，那、这不是他的身体，也许有人看到那个他那个，比方说打坐时候看到啊，不是有时候他显露给别人看这样啊。跟你们有时候看到某某那个师傅啊，知道了哈，名字我们不讲了哈，就跑到你们家去，或是去隔壁去啊，或是去哪里哪里。事实上他在家里喝茶的嘛，懂了哈。OK， 就是这样。所以我认为不是身体的哈，他已经修行成道嘛，他无所不在，他意识可以化身很多地方啊。他让谁看到就谁看到嘛，哈，他不让就看不到，就是这样子。还有另外一事哈，皇后有听到了，那个何仙姑在某些地方啊，坐在那个大殿那边，跟那蒋经跟那个马祖一起坐，马祖又是另外一个很出名的什么神呢、在那个时候，不过那个军兵到的时候，还有什么人都不见了，又有意思，又有意思，有人跟那个皇后报告说，他在广东省啊，某一些小的地方啊，在那边，咸县那边，他在那边走动了。然后每一次哈、军兵来的就找不到人了，当然找不到，看到兵也溜了，哪里的留下兵给他看哈，就是这样了，故事完了。你们认为有这种人吗？有哈，看到哈，哪里？哪里跟我讲一下，我会去找他。修行人真的是这样哈，可以这样，然后
人家不知道就认为神神秘秘的啊，认为真的有飞上来飞下去，然后炼仙丹炼长生不老什么一大堆。我们修行人当然不会死的啊，知道身体是无常的，不过我们那个灵魂永久不会死的啊。然后我们修行已经成道了，就随时要回来这个身体也可以啊啊。然后既然我们上去那个第三第四啊第五也可以下来啊，借一下身体或是化身变成人啊下来一下然后再回去啊，听懂吗？嗯、啊，所以死了也不一定死了哈，别怕哈啊。前天哈我就去，我是前天我是这几天呢、啊、前几天呢、啊、就去一次哈，然后那个我那个司机他迷路了，迷路了，叫他开啊，那就不会了。啊，在那边逛了逛去，时间呢，比较迟嘛，啊，所以我才赶快下来去找一个计程车带路比较方便。下来找那个计程车，他也看起来也是很普通的哈啊，不过非常非常爱心的、啊，哦，他。好像都知道我要什么，根本没讲啊。然后他说：“你安静啦、啊，没事。”然后外面的那个有一些人，他是哔哔叭叭一大堆那种啊。他说：“没关系，别理他们。”这样，很奇怪的一个计程车哈。他然后他哇，照顾多得很呐、啊。说你就靠近后面呢、啊，静下来，我一定会带你到那边啊。不要怕，我还是看你司机还跟着后面，不要怕。他讲什么都很那个，很稳，很稳，很舒服，很静静的、啊。平常计程车都比较着急哈，即使不着急，也不会这样那么体贴、啊，好爱心，好心，爱心的、啊，跟那个好像跟那个爸爸照顾一个小孩子一样的、啊，好爱心，你可以感觉他的爱心充满，充满的，脸好善良，好善良，讲话很温柔，温柔这样的，啊，嗯。后来我们到那边了，他还找一个地方给我的开车的人停车，哎，他说你停这边比较好，这样的，然后他才走的。然后说不要多钱了，要普通的，就我多给他嘛。我说因为，这个路很短嘛，本来他在那边站得很久才能够有一个客人，整天我知道计程车真的很辛苦哈，等了很久。车也要住，那个家教也要买等等，很贵。这种城市很大的哈，很贵的，$40万一个家教。如果你没钱，你要住，哈、啊，跟人家住，很贵，车子也要付哈，保险什么一大堆，我不晓得他们怎么花的，真的。不过没办法，总比没工作好嘛哈、啊，反正。没有亏本还好，就是这样的、啊，所以我多付给他，因为很短很短，就是因为我们迷路啊，他迷路不是说很远，他还是愿意带我去、啊，几分钟而已，嗯，没到$10呢、啊，也要聚，聚回来又还等很久了，再从后面等，懂吗？他好善良，好善良，根本都是照顾我而已，根本不管那个路长路短或是怎么样，好像。很境界这样子，我就会很惊吓嘛。然后说，我跟那个司机说，哇，这个好，他这个人很善良。我跟他讲嘛，他说，哦，那个人很善良，啊。然后他说，司机说哪有人这么好嘛？啊，我才恍然，我就看看他，我查查了，哦，他真不是人。因为我们绕很久了嘛，我就里面就说：“嘿，大家帮忙一下我，我又忙啊，因为也是打残嘛，我没办法要出去一下，要回来，有时候没办法要出去就出去，我就说帮忙一下，我忙了、啊、还要回来，这家庭几百人就像在家等我，没办法了哈。平常不会吵他们呐、啊，不过。”我这样子马上就找到那个计程车，那个很好，我也是盲目我没看呢、啊，
忙着看路，忙着看后面车子跟不跟，没看他，说他他隐瞒我，瞒着我。等一下，我想一来，他已经走掉了啊。在想哪里有这种人这么好，真的不像人了、啊、哦，好温柔，好温柔，从来没看计程车这样过的。平常那个家庭主妇没事该也不会这样那么温柔通融安详的啊，整世界没有忧没虑那种，而且又好照顾，好体贴，好爱心的、啊。我就看了一下，啊，原来是从地上接下来的嘛，那个。中间地上、啊、下来帮一个忙，这样他去乘车这样，啊，我有碰到他们常常这样，也不是常常啦、啊，有时候会碰到啊，就这样。所以我们如果修行的人，真的即使回去地上的四地五，盖下来还可以的，懂不懂？不用这样子生主来哇哇哇，然后要等好久，长大，懂不懂？像谁好辛苦。除了我们真的要这样子做，嗯，为了什么目的哈？为了度众生、帮助别人什么的，我们会这样子做，不然呢根本不需要这样做哈。我们在第三界爱下来就下来，爱开嘛就开嘛，下来就 不能留很久哈，对不起哈。上来回去，然后再还可以下来，嗯，我已经讲过了啊，哪一个世界能下来多久天等等 ，OK 呀、yeah ，不过。我们也不用留很久嘛，哈，即使要的话，还是可以再下来嘛，哈。如果要留永久像这样，是要真的生出来，哇哇哇那个，才能够留长，知道哈，嗯。所以就是他们以前修道的，就是说长生不老这样的，永久不死哈，就是意思这样啦。我们离开这个身体以后，真的不会死的啊，要留就在世界也可以的。要留世界也可以，就是讲过了，我们要留在那个世界跟那个阿修罗那个世界中间的，在边界那里啊。你看，任何国家都有一个边界，有没有？那个边界不是一条线而已哈，有一个很大的一个范围，有没有啊？就是人也可以留在那边，或是靠近那边，然后走来走去，两个国家比较方便。啊，常常警察认识啊，知道我住这边啊。靠近这边界那里走来走去无所谓啊，不用签证什么也可以的哈。像以前还没有那个欧洲共同市场以前哈，他们欧洲国家边界也是没什么啊哈，像你坐这边我坐这边这样走过去就好了。所以有一次师傅去那个瑞士有没有啊？瑞士讲经去那边。为了联合国嘛，在联合国有请师傅去一次哈。啊，我住在一个地方靠近的，这个边界就是这样的，就跟你坐那边，我坐这边这样啊，没什么边界，隔一条路这样，你走过去，你跑过去那条路就是法国，跑回来就瑞士这样。啊，还有德国那些啊，德国、法国或是。除了英国，英国是被谁包起来？这些联邦哈、啊，以前连还没有当欧洲共同市场在一起啊，也可以走来走去，这样很方便。OK，、yeah. 好了，大家休息哈。有没有越南人在这里 ？Vietnamese？OK、okay. Yeah, good. 啊。I come back to speak Vietnamese, okay? 啊，中国嘛，等一下再回来啊。